哎，美女，5分钟内吃完一把辣条，成功给你200，要试一下吗？真假的？真的，但输了要给我们表演个绝活，可以吗？那这不送钱吗？开始。我不行啊！你要表演什么？表演个优雅的旗袍步吧。我走在长街中，听戏子唱京城，人杂乱。 5分钟之内吃完1颗棒棒糖，给你200，挑战吗？可以咬碎吗？可以啊。这不是个人都行吗？不过话又说回来，我可能不是人。这个，哎，挑战2分钟吃完1根火腿肠，成功了给你200，输了表演个绝活，挑战吗？2分钟吃1根火腿肠？对，这么 easy？ 挑战啊，肯定挑战啊！吃完1包。准备，开始。咽完再吃，慢慢来，慢慢来。眼睛哥吃了几口就吃不下了。好，2分钟到了啊！挑战失败，怎么样？2位有什么绝活？投币成功。启动。爸爸的爸爸叫什么？爸爸的爸爸叫爷爷。爸爸的妈妈叫什么？爸爸的妈妈叫奶奶。好，你们想下一个人吃什么？好料。哎，到了，你看上面全都是大零食。哎，真的哎。哎，来都来了，要不要给你弟也带一个？不用吧，我家附近有赵一鸣啊。不是哦，大零食就只有嘉禾万港这一家赵一鸣有卖哦。哦，真的假的？真的，走，带你逛一逛。哎，你看我们刚刚的大辣片。除了刚刚那些，还有变大的好多鱼和旺仔哎！哦，真的好好玩啊！赵一鸣零食变大。哎，剧情2找到了，哇，这么大！哎，来你拿，200块挑战5分钟之内吃完1盒奥利奥，挑战吗？吃完就给吗？啊，对，不是吃完才给啊，吃完才给。那我肯定吃得完。准备，开始。 3个一起吃，美女太拼了。一直吃，吃出痛苦面具。给后面的大叔别整笑了。还可以吗？如何逼疯各省份老板之广东老板？ 哇，哇，刚卖人才啊？什么？我听不懂。你家的这什么东西啊？哦，奶蓋，奶蓋。奶蓋？喂，你搞邊科啊？喂，老豆過嚟睇下。呢個啊？這啊？ 玩嘢靚仔，唔係飲奶茶嘛？呢個燉湯嚟嘅喎，啲精華都冇晒啦，溝咗啲嘢落去，講鬼咯你真係！但是我有一個廣州朋友說這樣子最正宗啊，你看，給老闆直接整無語了。哇，好爽嘅，唔好理佢。哇，真的，聽說你們這裡的椰子雞很正宗，我可以來一份嗎？加奶蓋我就不賣給你了。
哦，不会加了，放心放心。好，请。谢谢。真是什么人都有。没用白糖加椰子鸡汤，再来一口没有奶盖的。哇，就是小时候的味道，我还带了另一个小时候的味道。各位，你们小时候有喝奶酪吗？不是，这是我小时候最爱吃的五羊雪糕。现在梦幻西游跟五羊推出联名，小时候最爱的游戏和雪糕直接梦幻联动。只要买了联名雪糕，扫内测二维码就能领取梦幻西游电脑版定制的五羊牌雪糕道具，还有召唤兽储备金等福利。礼包码放在评论区了，老广门这不得赶紧去冲。Later。来，椰子鸡汤啊，这个清甜，试一下。谢谢。喂，怎麼啦？加糖，湯一定可以加糖，你要原汁原味先清甜噶嘛。不是我喜歡。你要喝糖的甜的就去隔壁那个甜水檔，不要在這裡喝燉湯。明啦，冇勞氣啊，老細嚇。你識講廣州話㗎？喂，你有粉拳啊？敢不敢找一对美女双胞胎轮着跟同一个人相亲，看看他会不会发现？不是，我去哪给你找美女双胞胎啊？嘿嘿，还真有。相亲的男生也已经安排好了，小华最终能不能发现不是同一个人呢？哎，这边，小梁哥，来，介绍一下，这小兵。首先出场的是双胞胎姐姐，等会找机会把妹妹换上来。这小华。来，坐下聊吧。小华似乎对我安排的这场相亲很满意，完全不知道等一下会发生什么。你们可以自我介绍一下。你好，我叫小华，然后年龄是22岁了。我看你比照片上还要好看哎。哇呀，姐姐真是一个钓鱼高手，一句话就让小华沦陷了。是吗？你也很好看了。真的吗？那你觉得我哪里比较好看呢？来了，现在是让小华看清楚姐姐的时间。你的脸很小啊，然后还有眼睛也很好看。这小子够紧张的不会说话了，不过还好，后面的进展也还算顺利，差不多可以让妹妹上场了。那个，我想去个洗手间。我带你去吧。好。走。现在赶紧去换人，真是太刺激了。终于回来了，等你们好久了。我们刚刚聊什么呀？自我介绍啊，然后。先换鞋吧，先换鞋。让妹妹换上姐姐的鞋子，现在换双胞胎妹妹出场。我们还特地让他们穿上不一样的衣服和发圈，小华能发现端倪吗？回来了，坐吧。小华这时候突然开始盯着妹妹看，难道是发现换人了吗？刚刚我们聊到哪里啊？刚刚聊到我们的一个兴趣爱好。小华只想继续聊天，是啊，于是妹妹决定再让小华仔细看看。看一下我的妆有没有花掉吗？可以啊。完蛋了，小华好像发现了什么，妹妹也紧张起来了。很完美。谢谢。果然还是高估了这小子，感觉他已经开始想象以后生几个孩子了。那你可以帮我扎一下头发吗？用这个发钳。我吗？我可以吗？甚至完全没有发现发圈和衣服是不一样的。我们距离，我就在此刻突然爱上你。真好看。我给你们俩订了电影票，等一下一起坐车去好不好？可以啊。我去跟小兵买瓶水。没问题。走吧，你先去吧。姐姐已经下车了，现在进行第二次换人。等会如果小华还不发现的话，我们可就要放大招了。你坐里面吧。这臭小子完全上头了。可是好热。热的话，我帮你们开空调呗，好吧？好。你好，小林。在呢。打开空调。好的，已为你打开空调。播放浪漫的轻音乐。找到了这首好听的歌，非常的浪漫。哇，这车好厉害啊，不用手动也能操控。那是领跑710是灵动空间的智能车机，可以实现百种交互体验。而且这个车的空间老大了，前排座椅靠背可以180度放平，直接变成大沙发躺椅。我后排也可以随意放倒，朋友聚会或者露营的时候放一个气垫床，嘎嘎舒服，直接变成一个大2居室大空间。我买了之后满意的不行，都后悔没早点入手。这是小华的最后一次机会，如果他还不能发现的话，我们就要放大招了。哎，小华，你看一下小兵有没有什么不一样？气氛突然凝固了。
当所有人都以为视频马上可以结束的时候，你换美瞳了，哈哈哈！我有个姐姐，我对你算还比较了解。我们包下了一场电影，准备让小华终身难忘。你们两个坐那吧，我就不打扰你们了。趁现在偷偷溜出去，再把妹妹带进来，让她偷偷的坐在小华的隔壁。走吧。是我的，不好意思，是我的。哎，小一哥，你来自哪里啊？沈阳这儿的。 Welcome to 东北。哎，美女，干嘛呢你？打卡呢？打什么卡？前两天奔跑吧不是来老北市就开了吗？我用心感受一下。听说东北甜妹很多，可以用碟子撒个娇吗？别叭叭。你爸妈打你最狠的一次是什么？没打掉。哎，帅哥，你吃的啥？没吃过吗？沈阳特色鸡架，我没吃过，好吃吗？好吃，就是有点辣。哎，辣的话你就喝木樨活性益生菌酸奶，我刚好带了一瓶。不辣了，不辣了，里面添加了10页 LGG 活性益生菌，吃了辣的喝一瓶，酸甜清爽，解辣又解腻了。因为它采用了 ADI 瞬时添加技术，实现活性益生菌在常温中的添加，而且蔗糖含量减少了90%了，让我们饮用时能获得足够多的 LGG 活性益生菌。要是给外地游客一点沈阳旅游建议呢？我就是外地的。啊，你是外地啊？外地哪的？吉林。东北男友跟南方男友有什么区别吗？区别啊？哎，哈罗啊，你过来一下。他问咱俩男朋友有啥区别？你放个你对象那个语音。宝宝，你看清楚哦，不要看错了。我给你看我的啊。盐醋是长腚沟里呢。宫廷绿叶酒啊？你不会喊麦啊？不会，不是所有东北人都会喊麦。一人，我饮酒醉，醉把那佳人成双对，两眼是独相随，只求他日能双归。成功激活 DNA，